哦，今天非常高兴，因为这个在西雅图，今天我们来到了这所中学。这些学生他们学中文的时间并不是很长，但是他们非常好的展示了中国文化。他们表演了舞狮、舞龙，还唱了中国的歌曲。所以我觉得他们对中国文化的兴趣，对中国文化的这种欣赏，让我感到非常欣慰。因为我知道，在中国，我们很多的中国的像他们同龄的这些孩子，也都对美国的文化、对英语学习也是非常有兴趣。所以我想啊，这种两国文化的差异，两个国家国情的不同，并不一定说让两个国家就要越走越远。实际上，现在很多人有一些政客散布的这种恐慌，实际上是很没有道理的。虽然不一样，但是如果你抱着一种愿意去了解、愿意去找到共同点、愿意去欣赏的这种态度，那么我们完全可以做得更好。所以，习主席和拜登总统也提出，我们两个国家要好好相处，我们要做到相互尊重、相互尊重、和平共处、合作共赢。相互尊重就要从相互去学习彼此的文化，去了解这种不同。所以我觉得，在非西雅图中学办的这个中文项目是非常有意义的。他们培养的是未来的使者，能够在中美之间架起更多相互理解和合作的桥梁。所以今天我确实是很激动。我也祝愿龙年到来之际啊，也祝愿在西雅图热爱中国文化、愿意了解中国文化的各界的朋友，龙年大吉，万事如意。